今天我们来盘黑滩河大坝，你们看一下，这闸口的洞这么大，这堵墙了。完了！你看鱼怎么吸进去了的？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收到湖北荆门乡亲们的邀请，他们村这个黑滩河大坝这个闸口呢，常年四季被这个枯木啊、淤泥啊，还有一些杂物堵得死死的。堵了之后，就会导致咱们下游的这个农田灌溉出现了很大问题。因为这个闸口堵塞，这个水比较深，大概6.5米深，我们村里的设备比较落后，不能解决。我们是表哥的铁粉，在网上看到大表哥这个设备比较先进，同时呢，这个闸口马上汛期到了，底下有400多亩农田要灌溉，打不开的话就灌溉不了。万一涨洪水的时候，我们也无法泄洪，也存在这个安全隐患。同时呢，旱期来了之后，把这个闸口改开了之后，就可以保障这个灌溉水源稳定。对，所以说我们特别着急，请大表哥来把我们这个闸口修一修。其实能帮老乡们把这个水弄好的话，也确实挺好的，对吧？哈，对，这是我们这咋整的什么？这是我们老百姓和我们村里的一点心意，3000块钱。你们来这么多人，还要请这么多设备，肯定这钱远远不够。但是这是我们荆门的一点心意，钱就不用了，到时候管顿饭就行了。饭肯定是要管的。同时呢，这个水库里面我们也每年放的有鱼。大表哥在全国各地包鱼塘，这里面的鱼到时候也全部免费报给大表哥，只要大表哥把我们这个闸口修好就可以了。这个钱你一定要拿着，这一点点钱，要不咱就说了，都是乡亲的心意，把政治钱办了来。好，那我就先到下面去看一下这个要怎么弄，好不好？可以，辛苦了。刚才我们看了一下，这个闸口呢，确实堵得挺严重的，所以这次我们也邀请我的好朋友童主任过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水库童主任。我是听说你最近这个技术越来越好了哈，什么东西都能捅得开啊？主要还是经验出发。这个大概是要怎么弄呢？第一步就是用沙包打个围堰，然后第二步把里面的水抽掉，然后人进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，再进行第3步。那行，那咱现在去拿装备哈。好的。咱们现在做个围堰，等一下好抽水。童主任，这外面的水压比较大哟，这个沙包不一定能挡得住哦。先试一下。这个水看着它下得很快。手倒了，没用了，关了，完了，天地了，完了，这样搞不行了，它外面面积大，水域大，它抽干了水自然会往里面窜的，用挖机在外面打一个圈围一下，水给它全部抽干。开始抽哦。它这个是什么样的结构啊？这个怎么堵墙啊？它这个是上进水，水在上面进，用千斤顶给它把上面的顶盖把它盖。但这个里面啊，完全堵了太多泥巴了。如果不把它遮开的话，后期的话，这个里面全都会堵住了。里面还有好多都没有勾到。闸口里面泥巴太深，我们决定用水冲开。全都是被泥巴堵满了。哎，从那个弧洞出来，这下子应该干净了。这个还有一点点了，就那个位置了哈。哎呀，这个泥巴好厚啊！童主任呢，现在已经进去看情况了哈。非专业人士，请勿模仿。好，没问题。上面有一个水泥盖板，是个圆形的水泥盖板。有难度吗？问题不大，应该可以。600的洞进去大约3米，就是一个竖井，竖井是800的，然后高度在2米左右。下面就是设置一个千斤顶嘛，然后就是把上面一个盖板给它顶开，然后水会从上面流出来，还是有点难度。它里面的操作空间很小嘛。开工，你好。好，再咬一下嘴哦。来抽。哎呦，怪不得叫捅师傅，什么东西都是用捅进去的。还得是术业有专攻啊哈。
现在就是因为这个上面的那个起皮架是坏掉了，所以到时候放水不方便哈。对。现在这个淤泥基本上都要凭那个淤泥有这么深啊？这个水库是流年修建的。里面的那个准备工作基本上全部做好了，全部做好了。对，2个管道的那个气顶的阀门都已经打开了，外面控制里面那个顶的开关。开闸放水。一般它要等多久啊？像这种情况？正常情况的话，大概10来分钟啊。哇，声音变了，双响了。最好是进去看一下它顶了多少。这个盖上去了大约15公分。就是说我们这个高度应该还可以一直顶是吧？它这个10吨呢根本没动，32吨呢，差不多顶开了有10到15之间。10吨的那个液压顶顶不动了，说明上面的淤泥至少是5米，加换成32吨的嘛，直接往上顶，就执行 B 计划。童主任又加了一个32吨的千斤顶，大哥，2个32吨的，那得顶多少斤啊？这下应该稳了。千斤顶，不要早点来修。医生，没有问题了，开闸！好开。里面烟太大了看不到哈。咱们这个烟越来越大了吧？别走，来了，出来了！哦，兄弟们，终于捅开了，开闸了，2天了。大家欢迎代表人，欢迎代表人。安排一个兄弟，就是在这上面放绳子，让他从这边流过来，做一个就是后备方案，就是说万一发生阻塞，就是再怎么处理，就是这样的。大表哥，这次你邀请我过来，能给湖北老乡解决农田灌溉的问题，说句实在话，很有成就感。他们进门的兄弟们真的太热情了。Hello。欢迎大表哥来我们金门，给我们亲，谢谢。这个是我自己收藏的一款瑞制酒，教中校朋友，我觉得您这个为人太值得我学习了。这个我没多拿，本来是我们今天晚上一起喝的，你知道吗？心意俱领了，兄弟，真的太感谢了，心这个东西意俱领了。因为下午太冷了，你们在下午搞了一下午，知道不？我说本来我说晚上没带多少，而且那个车也不好进来，感谢。没有，真的感谢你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兄弟们。瑞制酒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啊！1秒钟的话是能放多少立方水啊？大约每秒钟7、8个立方。7、8个立方。这个水库的话，总共是有10万立方水。你们帮我算一下，要放多久才能放干？我刚刚跟曹主任说了一下，这个钢丝绳的下端再预留一根钢丝绳，再次堵塞的时候，这根钢丝绳拉上去的时候，它能把另外预留的那根钢丝绳带进库内。就是防止第2次、第3次堵塞，就是我留了不止1手，有2手，有3手。童主任不仅这个捅水库里还留手，还留的挺多的哈。大家觉得这个行不行？行。童主任，你这水库的水一捅开，你看彩虹都出来了，说明彩虹是欢迎我。热情的当地粉丝还给我们准备西瓜、甜瓜、哈密瓜。这个也分享给这个我们的村里来吃一点。谢谢。我是七小村邵队长，专门带来我们纯红的粉条，等会让你品一品。老乡们真的太热情了。甜，欢迎到金门来做客啊！欢迎。这个里面都是我们金门的特色，我们的烘干机，这个喝的米茶，这是我们金门球迷协会的球迷服哦。然后呢，我们也是想送给您，感谢。这一篮是给你一个人的，和你的团队的，剩下的200多斤，听说你要请老人吃饭，给老人吃个现场来，你的朋友一起吃。我从早上5点多再到现在，太感谢了，真的特别热情。坐在阳台望着对面的山，
山间的雪总是一尘不染。去向同样地方的人很多，而走在角落的人却只有我。你知道这堆的有多厚吧？这感觉一直都铲不完油。独自徘徊，在这陌生却就是因为这个常年四季的话没有清理的话，这个残叶啊、树枝啊全部堆积在这里了，导致上面这个起皮架适应的原因就是拉都拉不起来了。我们现在给它清理的话，就可以拉得起来了。出来了，对啊，来，看到没有？往上拉哦，抬起来哦！动了，两个动了，上去了。终于找到了，我去。好，上。历时1个下午的清理，淤泥终于清理完了。为了防止再次堵塞，我们也给起壁架装了一个防护网。刚才我们在上面清理这个坝的时候啊，鱼全都跑到这个下面了，咱快去捡鱼了。哎呦，哇塞，哎呦，这里鱼漂亮，哇，这里鱼大，敲嘴，哇塞，漂亮吧哈，来上货，大家一起下来抓呀，抓到的你们都带回去，今天晚上放了这个坝，全村吃鱼。让他们一起回到那个小时候。大表哥辛苦了，上面还有好多大鱼。谢谢表哥。哦，又来个大敲嘴，漂亮！摸到黄金了！哇塞，还2个黄金在一起。2个黄金。哎呀，黄，这个。哇塞，这个扁鱼漂亮吧哈？厉害呀！你看，一打就打中了。呦，看叔叔怎么打鱼。大哥，我真怕他给你了一棒子。跑掉了！他直接鞋子都不要，直接这样穿下去的。这鱼给你啊！这鱼给我呀！哇塞，你看一下这个翘嘴是真大呀！抱着。这一次来到荆门，联合童主任帮乡亲们抢修水库、检修起壁闸。目前两岸起壁架都已经顺利修好，不过因为灌水、工期紧张等客观原因，底部闸口这次没能完工。后续我们再过来跟进处理。连日忙活，其中辛苦大家都看在眼里，特别感谢童主任全程坚守，不辞辛劳，全力帮老乡解决难题。水库的鱼打捞上来后，淳朴的乡亲们硬是把大鱼都留给了我，只挑了些小鱼带回去。我们索性决定大大小小的鱼全部拿回村里，热热闹闹打平活。说到这儿，真的特别感慨，这就是厚道的荆门人，大家拿出家里最好的特色饭菜，各类农产，热情款待我们，一言一行都满是真诚。辛苦了阿姨。感谢你们支持帮我们这个，我都不好意思，这不能拿了，这好多事情要靠两把原谅的原谅，我们辛苦了。热情的老乡们还特意给我们精心准备了饭菜。哦，这个菜看着就好有食欲哦。这就是我们这里最大的特色啊，一盐腊肉，米腌制，明火慢烤出来的。你看它这个颜色漂亮吧哈，晶莹剔透的，对吧哈？兄弟们，你们先吃一个。这卤鸭，这是卤鸡，这也是熏猪蹄。你们有多久没有喝过这个米沙了？干一个来，欢迎大表哥。临近端午，我和童主任也自掏腰包采购了鲜米，还准备了红包，略表心意回馈各位乡亲，食感解民忧，温情暖人心，深深感受着荆门这片土地的淳朴与热忱，为厚道荆门点赞，祝愿各位乡亲风调雨顺，鼓风灯，
日子越过越红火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山东临沂粉丝留言，一位烈士家的西瓜，每年到了这个时候都比较难卖，问我们能不能破例包一次西瓜。这里的西瓜又大又圆，哇，看这个漂亮，嘿，哎呦，哇塞，这一敲的话全碎了。摄影师你来啊，你手伸的这么快是啊？好厉害哥！呦呦呦，小心点。哇，这个西瓜真的好红，又脆又甜，太好吃了。咱们去聊一下，看看这个西瓜要怎么包。走。大表哥你来了。哎，来了，这是我们来山东呢，就是这个兄弟介绍我们过来的哈。徐福龙烈士的父亲。哎，徐爸你好。我也到你这个西瓜棚里面看了一下。哇塞，这西瓜真的是又大又好吃。你这个西瓜棚的话是有几个啊？这西瓜棚有2个，这2年吧，这个西瓜有点丰收吧，今年说滞销了吧。然后这一个呢，前段时间我陆陆续续来了几次，我帮忙卖了一部分。还有一个棚的西瓜，然后产量很高，然后我个人能力有限，所以说我就大表哥私信给大表哥来帮忙的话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如果说你再不收的话，这个瓜就会烂在地里。确实，像我们农业就是这样的，收成不好的话又愁，一旦收成好的话，这个又要面临着这个滞销的情况，对吧？我看他这个棚还挺大的哈，带了1200克，1万8千斤，属于是高产量了。我们来之前的话，也是听这个兄弟说，这个西瓜的话是卖1块1毛钱一斤。对，我们就按市场价卖。你这个是美都西瓜，在市场上要卖到2、3块钱一斤的，你这1块1毛钱一斤会不会太便宜了？不的，我们就按当地市场价卖好。不能说因为说大表哥来了，对，大的我们不是因为正能量人来了之后，然后故意把价格抬高，就按当地的价格来。对。这次来的话，我们车也架好了，剩下的这个棚的西瓜全部给他收掉，好吧？好的，谢谢。那我们现在去摘西瓜了哈。这个呢是阿姨，是我们那个徐鹏龙烈士的妈妈。孩子虽然早早去世了，有那么些爱心人士还关注着他，我就觉得非常欣慰。我也是哭下了眼，都嘎了。就是鹏龙牺牲的2年以后，嘎了一个幼儿园，去年5一嘎了一个多园，反正也不是原先的，会越来越好的，阿姨会越来越好的。眼睛都哭肿了哈。他太老实，就是内向。从来不敢说惹事，没听他骂过人，也没听他跟人打过架。我在棚里，他就围着这个棚，他的树根的。妈妈干完没呀？我说干完了，你等一会儿，我就拿着点水，拿着那馍吃。在不上学的时候他就来，上学的时候他就去上学了。也就是因为彭烈士也喜欢吃西瓜，所以你一直坚持了这么多年，一直在种这个西瓜。要是有熟花，我先拿去，先拿。我孩子就是拿个去，叫你西瓜送去，打开给他祭奠。它上面这一层像糖一样的哈，就是没打农药的。种不种叔叔？不种。来了，咱们一块吃饭。吃吧，正好吃饭时还弄饭啊？咱去你家吃。咱上饭店还是？那你们这里每年种西瓜的能挣钱吗？那年挣钱，这2年不太好卖。这几年都种全国面，这个面积小了吧，人办不来了。就收在这。一个藤上几个瓜？就1块瓜就家在这。啊，一个藤上1个瓜。这块瓜就家在这。为什么？我们家那个藤上一个藤都能结好多个瓜哎。长不大。长不大。慢一点，叔叔哈。累不累，阿姨？不累。辛苦了今天。这天就好吃不？好吃。感觉怎么样，摘西瓜？在这个里面工作，我觉得真的太热了，主要是眼泪。做西瓜也不容易啊。这个是大侄子，那个是二侄媳妇，这个也是侄媳妇。那些是侄媳妇。自己家人，不是自己家人，都不用工钱吧？不用，光是我们一起上棚，一起那个，就是到干完活吃顿饭。今天我让表哥请。不要，今天的我们山东的，这回是我们请。
山东这个氛围太好了，辛苦了阿姨们。这个罐都有10多斤了吧？那少不了这个。看来这个种西瓜还是不容易哈。不容易。种的时候又累，卖的时候又怕滞销哈。卖了就挺好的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这西瓜真的是越看越好看。在你们那边，这个西瓜要卖多少钱一斤呢？啊，我先吃了。又开始吃了，又开始。嗯，甜，真甜。你也吃啊？我之前是听您说彭龙也特别喜欢吃西瓜，所以您就坚持种了这么多年。俺们手不大的时候，我靠吃经常带的。嫁给你啊！又吃西瓜，今天都吃了好多了。这吃瓜我了。好，那谁吃？阿姨，你先生，你辛苦了。不辛苦。甜不甜？你们懂这口西瓜的含金量吗？经过一个上午，这个棚里面的西瓜终于给它全部上了车了哈，装了2车。今天也辛苦你们了啊！还不辛苦啊？那么累。咱们家都喝茶去。去你家喝茶，这西瓜都吃饱了。吃饱了也要去喝茶嘛。西瓜是西瓜，茶是茶。喝完茶咱们上饭店吃点饭。还下饭店呢？你家里还种了啥？这是辣椒了。种了西瓜，马上就又要种辣椒啊！没想到你还是闲不下来哟啊！闲不下来，我们嘛，他也是农村的女子，没见过大世面，人鱼我还都能去。哎，一等工程之家。啊，那个老爷这个。我们你看，我们在大家的，就是去种西瓜这些，每年这30多年了，种棚就是都在一起了。就是那时候彭龙干的时候，整天的就是给他上完棚给我干，给我干完给他干，就是管顿饭。辛苦你了。没有，我不辛苦，我不辛苦。今天其实能帮你把这个西瓜收掉，真的我也很开心，因为我也是一个农村长大的孩子，我知道。是彭龙刚先生那几年也是没天往我也确实为了不好事，过年我就不出门。过年是全家的好几年不出门，从打今年60是好点了。我听说阿姨这眼睛都多少都出的那个。做2次手术都做了。上四川的时候，我就一面说，我说咱的天塌了，那时候我们的房子小，了。房子是个瓦屋，总宽恕也就是有这点看法。我就靠说，为人父母就是这个北伐人、东北伐人嘛。这就是徐鹏龙对同志哈，在当时是分领你们是2019年在那个四川凉山木里县救火牺牲，他是我们英雄。你看这半个月没有吃过蛋糕啊？他那们时候不行过生日，那时候家庭穷是吧？就是吃饭的时候，种6大棚忙嘛，他就给我们烧点饭，都是他来烧稀饭。好主食，对。我没说嘛，就是有发这个的，你说不看吧，还真想看他，看着就是靠泪汪汪的。这也是国家给他颁发的一个勋章。他说他结婚的时候就是胳膊都累肿了。我一打电话，我说孟好，俺也不会叫朋友嘛，他说孟好。还行吧，行吗？还行，你放心。我能吃下来苦，农民的孩子说哪有吃不下来的苦？他走的太早了，把我们撇得太可怜了。这个彭龙咱们给他留了1间屋嘛，这个是存放彭龙的东西，
这些东西都是来形成我们计划的，也包括他们这个狮子绣，狮子绣也进了，也是4个，就是一针一针分开。就是人家在网上给我找来的像，都是他的影子，这我才算是见到我的儿子，要不就见的是他。这是人家有一张相就记录一张，有一张就记录一张。我才真正的。在部队健身的那个种菜那些。这就是跟我视频的时候。他在绵营说打了3天3夜的活，是过年家来，又在那里站岗是吧？还笑嘻的，这是一开始。这张相我不知人在哪找的，这是他走的时候，我见那就是见了那最后送他走的。每个部队几个阿姨都记得清楚。这个是我第一次视频的时候，第一次视频，你们看我哭了，他也想哭，就是他9月份走的，到了过年春节那2点来钟聊天，我说着说着就掉眼泪，他说妈你别哭，我也就2年就回去看家。说你哭啥？我可说长大了，到了过年给他姐姐发了88块钱的红包，还把他姐姐自的直蹦。阿姨说的这些话让人心里发酸。2019年凉山森林大火，年仅19岁的徐鹏龙义无反顾奔赴火场，永远留在了那片大山。他是四川省森林消防总队凉山州支队的消防员，更是山东临沂最骄傲的少年英雄。就是我们政府也那年过年了，8月来慰问来。阿姨跟我们说，这些年在政府的关怀下，生活越来越好。可惜鹏龙却没能看到。政府呀，爱心人士，这是太好太好。说要不是鹏龙这个事，我们就普普通通那个老百姓啥嘛也不懂。鹏龙是他们一辈子的骄傲，他们永远以儿子为荣。其实鹏龙是这么年轻的时候已经献出了他最宝贵的生命，让社会更多的人知道，来关心你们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事情。中午叔叔还特意给我们准备了正宗的山东大席，因为我担心你们都忘了吗？这个是我们那里的草鸡子，山东的大鲤鱼啊！对，这个是祖先的猪肚。叔叔不抽烟不喝酒，却在吃饭的时候硬塞了2条烟给我。真的不用，人家还给我拿烟，真的是不是，这不合适，不是不合适，我也心意吧。满桌的菜，没一道是敷衍的，菜是热的，心是烫的。好客山东果然名不虚传。今天这个西瓜给叔叔收过来，咱就不卖了。我要把咱们临沂这片土地上最甜、最朴实的西瓜，以徐叔叔和徐妈妈的名义送往四川凉山，送到徐鹏龙烈士生前服役的消防支队和临沂消防队，用父亲辛苦栽种的甘甜西瓜，致敬英雄曾经守护的岗位，替牺牲的少年再看一看他奋斗过的地方。有没有什么想对您儿子那个战友他们说什么呢？我就希望他的孩子屋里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。孩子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徐鹏龙的爸爸妈妈。我们的西瓜今年又丰收了，你们尝尝我们家西瓜甜吗？叔叔和阿姨没有什么文化，只能口述，由我们代笔，给鹏龙的战友写了一封信，和西瓜一起送到鹏龙所在的消防支队。不好意思，来的太仓促了，没给你带什么，随便拿了点东西哈。哎呀，哎呀，不用买东西啊，把西瓜我卖了，我就非常开心了，不用拿东西。你都这么客气了，我来这里收西瓜，你看给我们那个请我们吃那个山东的大虾，还给我们拿了2条烟，真的是太客气了，你们整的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就是感谢赖心是帮助了。我给你算一下这个钱哈，总共的话是
14990斤乘一个1块1毛钱一斤是吧哈？总共的话是卖了16000多块钱。你拿个嘛，我少钱给你吧。少给一点。少给一点呢？少给一点，那少多少了？随你便。随我们便呢？啊，对。那我们要不直接拉着西瓜走了吧？不给钱了。也好啊，这也好啊。哟，妈妈啊，6万，不行，我要1万4就行了吧？没事，你听我说，我是他们说的那个网红，拍这个视频的话也有流量，也能挣钱。挣钱也不容易，我们推的那个说了，你太实在了，不能是要那些，要不我们就要16000吧。一样的，这就是16000就行了。一样的，这个也是我们在您这里拍视频也能挣点钱，对吧？多少呀？还有赞助的，我们还有赞助的，你就把我当孩子一样，当你孩子一样看就行了，好吧？俺心着要16000就行，俺心说14000。为什么说就少给一点？我跟你说，少给点14000就行。对，我也不嫌多。你们所以是你们的辛辛苦苦。你们来回的那么的车呀、路费呀、吃饭呀，不都花钱吗？我们挣钱的话，有很多地方可以挣钱的，但也不能说在您这里挣钱，对吧？再说了。我们来这里吃饭的话，这都是你在给我们弄饭吃啊，对吧？你们上我们山东吃饭是应当的，别说还收我的西瓜，就是不收我的西瓜也行。对，就是你不收我的西瓜，你再到我们家也行。对，我们也可以这样啊，这样子该吃吃看。也希望你俩就是身体健康。下午，我们把其中一车西瓜送到了临沂消防队，和队里的消防战士学习了消防知识，体验了消防员的训练日常。最后品尝了这里最甜的西瓜。阿姨，西瓜我们收到了，很甜。阿姨，西瓜我们收到了，很甜。这一口西瓜很甜，这份甜是徐叔顶着烈日用汗水浇灌出来的丰收甜，更是英雄少年徐鹏龙在烈火中用生命守护的信仰的甜。这份甜藏着世人的牵挂，英雄永远在我们心中，从未被遗忘。致敬徐鹏龙烈士，致敬最实在的徐爸徐妈。你们见过这么大的南瓜吗？包都包不下呀！纹丝不动。你这南瓜一个多少钱呢14400元。多少？14400元。啊，它是有啥功效吗？这个不能发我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你们见过1000多斤的巨南瓜吗？今天我们来到了山东寿光。如果真有这么大，咱买一个回去。哎，这南瓜盆还得钻洞啊！哈。哇，这是南瓜，这知道吗？那个你掐一下我，快掐掐。哟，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南瓜哟？哈，哥，你看里面那个更大。这个南瓜是真的大呀！兄弟们，我1.8米的个子蹲在这里，南瓜大还是我大？啊，它这个叶子都是这么大一片，你看这个，比我拳头都还更大。跟手腕一样粗了。对对对对对，你看下面的屁股都这么粗了。哎，兄弟，欢迎来到我们山东寿光蔬菜之乡。我来了这里也算是长见识了，真有这么大的南瓜呀！哈，我们这个南瓜呀，还不算最大的，这个只有个400多斤，我们前面有1000斤的。那你这南瓜的话，得长多少年才能长这么大呀？从做果到长得这么大，只需要90多天，1天。就能长10斤重。那你这个有没有加激素？你长这么快，这个技术也很关键。这个激素有没有用激素？激素没有啊。这个是太空南瓜，最大的吉尼斯纪录啊是达到了1500多斤，应该是。你要不带我去看一下那个大的？走，我来看一下。走。看一下。
哇塞，不得了啊！这才长了1个月了，这要15后对还得花。一个南瓜轻轻种，3个大汉都不动，抬不动。最好吃的南瓜需要4、5个月。老师，您是叫那个李守泰李老师对吧？哈，叫李守泰。就是你种的这个南瓜是种的最大的南瓜对吧？我这去年种的呢是1123斤，全国那大南瓜都是从我这拿走的，有4个品种，主要是有是华太原1号。是纯红色的，是华太原2号是金黄色的，再一个华太原3号是纯白色的。我们2、3年吧就冲击那个吉尼斯纪录啊，英国人能种出2600斤来，我们能种出2670斤。还有大的吗？还有，你看这些都没熟啊，你看了吧？这南瓜有点南瓜的样啊哈！哇塞，这个南瓜得多大呀哈！后面还有地球，兄弟们。叔叔，我大表哥说本来是来想包你一个棚，你要不包一个，如果包一个棚要多少钱？这个棚要叫是一个多大的车来搞啊？我一个棚没问题。你会说，我南边那个棚啊，产了50个大南瓜，你知道吧？去年武汉一个人拉我一个去，他卖了30万，1090斤大南瓜，你从网上就搜出来了。一个南瓜卖了30万，30万，50个大南瓜什么概念？你这个大南瓜我称，你得要你5万块钱一个。不要散伙，今天是银腾哥给你了。就是现在朋友价是什么呢？就是要等我们称完了才知道，对吧？哈，你再看看那个，我刚才没领你去看，你去瞧一瞧那个最大的，这是真南瓜。这个你舍得卖吗？提前和你说，我舍得卖，但是这个你知道吧？它连了个小味儿，但是里边它不透气儿，明白吧？它一个把子的话，都有我一个大腿粗了啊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是在里边，我这里边最大的一个。刚才因为我说我看你真心想买啊，刚才说快卖这个吧。这个就是有一点点烂哈，那里有一点的那个，这个不影响哈，有点伤疤。这个是最成熟的一个。老师现在是这个应该是最大了，不骗我了啊！不骗你了，现在没有了，我卖给你的。我种南瓜是为了啥呢？为了是早了也有10天，我这个目标，这个原先搞个农业吧，早一看到底中国种的对南瓜这怎么干不过来的，所以说我今年得培育，明年你再来的话，我可能卖个比这个还大的。来，老师干的，你干，我干呀，就是这个权利让给你了。哎，我还说嘛，你要教我怎么干？我知道他怎么干了。免责声明嘛。好了一个，我提个挑战啊，这里边有很多种子，这是我培养的一个种子。最后种子嘛，你做物理种子，这是真南瓜，看了吧？这得熟透了，你看了吧？啊，你就往这个地方干。有这么粗的根基，刀有点小了吧？叔，你这么大的南瓜，你怎么给我一个这么小的刀嘎哟？这咋嘎哟？嘎得动吗？有点难嘎，嘎不动哎。老师，我嘎不动，嘎不动。哎呀，他搞出去啊？哦，对了，这南瓜我嘎了，怎么搞出去啊？来，你快说来，你来，你看一个人物来，把这叶子嘎嘎。哎，这为什么要嘎了这个叶子啊？哎，嘎了叶子不要了，那么为了采南瓜嘛。我感觉好像是怕我不买的。这个好吃吧，叔叔？很好吃，嘎了它。这个应该说不甜吧，但是有那个水蜜桃味儿。啊，水蜜桃，南瓜还能吃出水蜜桃味道啊！对，你回去吃吃看，最好吃的是里边那个软黄金，就那个瓤子之间一根一根的线，正好8几个人慢慢的马上就拉出去。多少个？8几个人。这个南瓜的话，我来看一下，一个人能抬得起吧？哈。动不了人。哎，这刚下来，我说推着刚一上去，这个打上一部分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说，现在是要先把定金交上去是吧？你交一部分定金。我们这买南瓜都这样，你交定金，你到时候过来称了，哎，你多少你论斤，称完再给钱。啊，对，那个意思可以吧？老师。你看我们摄像头都已经录着，你还怕我不给钱了？嘎也是我嘎的，对吧？哈，我给你玩。兄弟们，来这里买个南瓜，还得兄弟来做个担保啊。生意哈得弄得挖挖，吃啥挖挖，还有挖的啊？哎，你不用很高的吃出不来，是不是？我来吧，没事，我来，一样的。没想到运个南瓜还得这么麻烦啊！这个大阿姨，不大，这个多大？这个多少钱？这个130，因为人这是装菜的，看人这也是哇塞，看了吗？这个卖多少钱？那个卖了5万。
今年老头这个就长长了，你看没数呢。1、2、3，来，拿回家啊！可以了，好，放，哎呀，不行了，1、2、3，来，对， 1、2、3，还不起哦，这不起俩，不行，1、2、3，哎，放一放，1、2、3，好，慢点，好了啊，这样就别动了，对，回让不给1、2、3，慢点，大哥，就开这个车去江西啊？可以吧？哪怕他开到过年的。这个大南瓜终于上车了，咱们现在去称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破叔叔去年的记录，1000多斤的。走，小心点。好。现在我们上去看一下，到底能不能破记录，好期待哦。365斤啊，620斤，那还没破记录啊？不中我这应该我摸着得一餐的吃，得吃的挺多，是吧？太亮了。不是，我说咋说的？说那俺这应该说是俺这我特别会送的去。刚才一双算的话，我得才算多少斤钱？老师傅说再换个地方过程。第2次地磅过程一样的哈，他那里显示922斤。来，再来一个人。1、2、3，这个待会儿别翘了，来，这个确实大晚上不好等。1、2、3，好。3轮车过程去皮。这个南瓜的话是460公斤，减掉刚才去皮的话是220公斤，那总共是240公斤，480斤。480斤，还少一斤，跟我们比的相差有点多哈，还是没有那个1000斤的。那个现在临时不卖给你。你跟我说的是最大的，你这搞了一个480斤的，那你算一下这个大概是多少钱呢？480斤不是？480斤哦，14400元，一个南瓜14000多块钱呢。这南瓜有点贵，我可以退给你吧？啊，好。我得卖给他们还贵，没有开玩笑，这是卖个小子给你到了都得3-4万，这是过车单独过的。一般我们是论个卖。你们这里这个南瓜的话，行情价是这样的吗？山东就是我自己种啊，在我全国大南瓜就是这一个，什么价格啊？我也没数啊。今天你们来了，卖给你们这懂行的，也是我最大的高兴。我不懂行哦，我是第一次收这么大的南瓜哟。这去年武汉一个人，卖了30万块钱。30万块钱呢？它是有啥功效吗？它有很大的功效，很大的功效。要拍卖的话，到时拉你对吧？能卖多少钱呢？10万呢！今天花14400块钱买了个南瓜，咱现在给它运到江西去，到时候呢找个市场给它剖开，看一下这个南瓜到底能卖多少钱啊！顺便呢看看这个南瓜里面到底长啥样。出发了！好，回江西。花14400块钱买了个南瓜，今天咱们把它抬到集市上去卖，看到底能卖多少钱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个南瓜是真的大呀哈！这个呢是我们平时买的南瓜，你看放在这个上面对比一下，这个是它的多少倍啊哈！咱们现在把这个南瓜给它切开，看看这个里面到底长啥样。这个是我们市面上能买到最大的水果刀了。今天刚好切这个南瓜，恰逢高考在即，咱们就这个南瓜讨个好的寓意。南瓜也代表南瓜，祝所有的高考学子都不挂科，金榜题名，开瓜。好小了吧哥？真的，你先摸一下。真的吧？可能吗？肯定不相信，好吧？但凡有点生活经验的。你别走，你在这里等着。你别走，你等着，我切给你看。南瓜出来了，对，1、2、3，哎呀！我这南瓜真的好香，真有水蜜桃味。
香真的很香，就这一小半的话都好重啊。小的还是效率太慢了呀。那个老乡给的，这个怎么切啊？第一次切个南瓜还用上了锯子了，兄弟们。到底了，到底了！来，1、2、3，哦哟，开了！现在这个南瓜切开了，里面是这个样子哈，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啊。叔跟我们说的那个软黄金是哪个部位啊？哈，你看这全都是这个筋啊。现在咱们把这个南瓜子给它取出来，听说这个南瓜子卖的挺好的，等下卖个高价。这是籽吗？这籽都还没成熟了哈。这里一个。这个要怎么吃啊？这个软黄金啊，2个，哦，3个。完了，兄弟们，这南瓜子也没几个呀！李老师啊，还说了要到这把籽啊，还给5个给他。卖南瓜喽！这个南瓜我们是30块钱一斤收的，这次啊卖60块钱一斤，准备啊当一次黑心商贩。60块钱一斤。不要这么多就可以。你的鲍鱼汤老是亏卖南瓜，不能让你亏啊！太感谢了。切60块钱，你指哪里我切哪里，我看不怎么准。往这里切一点的嘛。哎呦，别掉了！感谢支持啊！又成交一单，快卖南瓜喽！来。这南瓜送给你吃了哈，也希望你早日康复哈。叔叔还是刚是从那个医院出来的哈，还没出来，还在住院呢。这南瓜有点难卖呀哈，都是来看南瓜的，不是来买南瓜的。你指一下，看看从哪里到哪里。这切1个角，卖切糕。哎，你这切的有点多，这切啊，就这样也可以。要了。可以，有点多这里啊。是我们几个人吃的。147，要得了这么多吧？1磅嘛，5斤多。大表哥有瓜子不？我回去种。刚才取出了这个南瓜子，买5斤的话送一个南瓜子，但那个南瓜子能不能种活我就不知道了啊。真贵呀，这南瓜子。大了，哇，这么大了。你挑一个。挑这个。放这个里面吧。可以。这个也不知道好不好吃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卖这个南瓜，我们也煮了一锅，等下到现场的大家可以尝一下啊。已经卖了第3单了，运费的零头都还没回来。好。大南瓜来了哈，还好在241号。哇，小心点大家啊！闻这个香美味。我也来尝一下。感觉怎么样？好吃吗？这个人买那么多，买5斤种一个南瓜子回去种哈，要长南瓜是另外一回事了哈。要不姐你进来吧，我跟你要不？你进来帮我卖吧。大家请进来看南瓜哈，这个南瓜太公南瓜买5斤送一个南瓜子哈，来看一下太公南瓜子数量有限啊。对，看一下很高级的南瓜子，比我更会卖。种的活这么活我们不知道，但是这个南瓜子很稀有，480斤南瓜就这几个子，要买南瓜的看过来哈。姐，我看了一下，这60块钱一斤还是很难卖哦，咱还是调一下价格吧。大表哥放福利了哈，40块钱一斤吧，因为我们是30块钱一斤收的，不能亏运费吧？那我带头支持买3斤，你买3斤的，你切哪里？你切就是。得你告诉我，切多少我拿多少，必须要买。人家大表哥支持福州，切这里啊，500，切这个，喂，好，182哟。好，可以，来扫码。钱先不少了，要你在这里帮我卖南瓜，卖得满头大汗了，对吧？一码归一码。那不行，那个扫码不能少，现在不少，先帮你放这里了啊，咱卖，别耽误这个卖了。卖光了哈，太空大南瓜，大南瓜哈。我感觉到了后面不知道要不要卖4块钱一斤。真的施主的支持
炒着吃都可以吃。我买一个送一个吗？买5斤送一个，因为500斤只有18个南瓜子，你体谅一下。兄弟成家买1斤，来这边，来，谢谢。这里切一点点哈，可以吧？对，不一定说有那么准哈，多一点少一点你也别见怪哦。来，哎，对。你干嘛？你称那个干嘛？2580元。你在干嘛？你把我大哥吓到了，你真的是。61斤。感谢大哥支持啊！感谢。又买了一单。也好。天为你生气。要不咱再调一下价格吧，这马上下雨了。我再讲亏了。兄弟们，我觉得这个黑心商贩不好当啊，咱还是原价卖吧，亏点车费吧。原价卖了31斤肉，是不点嘛，大心的吧？不点。实话实说，不点，去接3个，而且水果的不接3，对，部分也不漏。看一下，切2斤，多了也可以哈，没事。2斤5两，你说的2斤切的有点多了，就算2斤60块钱啊。还是卖不动啊！我已经降到30块钱算成本价了。没事，一会儿人还更多，现在还早。你别夸我了，你真别夸我了，我感觉已经没信心了。来，到2个。怎么了？大哥，你说往哪里切我就往哪里切。昨天你看他的，不准的送给你2个。哎，差点意思啊，70块钱。我也要。好，你要多少？这么多。好。87块钱。好，谢谢哈。哎呀，咱姐做生意还是一把手啊，一个好手啊哈！谢谢。每一个给他们吧。你2个人就送1个，好不好？但这个纸我不知道能不能做活哈，这个我不知道哈。给500斤才700个，这个就太激动了。切100块钱。就100啊，我多了我不给了啊。多了我送给你89块钱，对吧哈？生意好起来了。现在看来这个人也多了，情况有点不妙啊哈！天都黑了啦。那怎么办呢？马上下雨喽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南瓜还会砸在手里，咱再贴一点卖。再降一波。直接打骨折。50块钱一斤，这不涨了吗？这位哥来买2斤。谢谢大哥支持。多切，还多少是多少？好，切下去。好，大板。还是下降了。4斤了。刚好60块。我过了。好，过来，我看到了。谢谢大哥支持，谢谢。你说，好就切这么多。没有2斤8两，40，还要啊？来，相当给力哦。切多了，就算你60块钱。我说60，兄弟直接给我少了83了。来2斤啊！关你了哈，好，谢谢。帮我拿个2、3斤吧，44块，40块钱。哎4个纸，我买2斤，送1个给你。主要是买不了，你买2斤送不了4个纸啊！你挑2个，我就要送给你，我就要送给你，那你就给1块钱给我。我不要给你1块钱，买2斤送4个纸，我就想着这个南瓜能在我们江西给他做好，对吧？哈，直接给他送4个纸吧，买2斤，好送。送你好，30块钱。没有哎，你不是有零钱吗？11块了，够，就收你11块，没事，不用，咱好好把这个南瓜给它种出来，下次我就不用去那个山东拉了，到时候就来你家里拉了，下次就来你家里买，好吧？对，拿着哈，谢谢，没事。
2斤多一点点，30块钱，是算2斤了。你的人84岁啊！谢谢你，谢谢你照顾我们。 84岁的爷爷，他是想把南瓜籽买回去，就自己来种，对吧？哦。谁要啊？巨头表哥，你要切多少？你要多少？买瓜的，2斤。啊，2斤。没办法，60块没人要啊，只能现在调到15块钱，亏本卖了。我要一点吧，我买10斤。咱大客户来了，哦呀，10斤，好准，就是10斤，切了12斤了，没办法了，手没那么准。好，2斤是吧？150。对对对。 我记得你说给一个种子让我培育，这个种子我不知道能不能种活，你自己挑一下。拿2个玩一下啊，看有没有用。好，可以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感谢你，感谢你。这个姐姐2斤，这个妹子1斤了。好，完了，这一切多了，2斤6两就算2斤了。还有个要5斤，现在打底6斤哦，完了，这说不过去。5斤，我没看到，没看到。好，就5斤，刚刚好。这里，我这是大哥。兄弟们，这也太好玩了，说实话，虽然是亏了钱，但我觉得今天特别开心，真的。我想了一下，还有这么多南瓜，下期了8点过了，现在已经8点半了，最多只有半个小时，对吧？到了9点，这里基本上没什么人了，我感觉这个价格还得减一下了。哎呀，买早了。太空南瓜，山东的寿光拉过来，太空南瓜8块钱1斤了，赔的裤衩子都没了。20块钱，这里是2斤6两，20块钱，29块钱算你22，27块钱算他20块钱。好，这是参加的国普、省普、市普吧？参加60，卖8块，参加100一斤。大表哥，我还要2斤。你又要2斤呢？又要2斤。30、15、8块，都买了。像极了炒股时的我。8块了。刚才卖60，40，我买的是30，现在已经8块了，马上抓紧时间。经历了金融危机。清仓大甩卖，慢一点声。清仓大甩卖，来送一个南瓜。现在已经马上要到9点钟了，本来这个时候的话，基本上没什么人了，再改最后一次价格了，就来个跳楼价吧。太空南瓜换了吧，就是本地南瓜了。它也不本地了，就这南瓜3块钱1斤，要不要？开始动手了。拿袋子14块钱，9块钱，12块。这里还有一个南瓜没卖完的，本地的。不要送给我。这个南瓜要送给兄弟，30买到3块，你这算补偿了。3块我没买到3块，还没买到，买到8块就没了。那这个南瓜就送给你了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兄弟们，卖了4个小时的南瓜，南瓜是给他卖完了。刚算了一下，改了6次价，一共是卖到了2881块钱。南瓜是14400块钱买的，再加上从山东那边运过来的运费的话是多少？17500块钱，减去咱们这个今天晚上卖的2881，54619。南瓜14400块钱收的，是亏了14619块钱的啊！你就亏很多啊！这南瓜就是比包鱼塘都还深的。包南瓜的话，比这个包鱼塘风险还高啊！哈，不知道是南瓜出了问题，还是我出了问题。兄弟们，你们说是哪里出了问题啊？我第一次感觉你更适合包鱼塘。我真的很好奇。李老师说的那个30万的瓜是怎么卖出去的？还一个人拉我一个去，他卖了30万，1099斤大南瓜，你从网上搜出来的。自己还剩下一点这个南瓜回去吃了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哈，咱考虑一下这个视频发不发哈。